Hello， 我是薛日六。今天和大家分享如何快速的将手机的照片传到你的电脑去呢？在这里有个使用限制哦，你的手机跟你的电脑都要是使用苹果系列的哦，不管是桌机还是笔记型电脑，一样都是可以使用这方式。而且最重要的是传照片或者是影片的速度非常的快哦。那赶快来进入主题吧。首先在 Finder 这里选择前往 AirDrop， 打开以后呢，你会看到这里有出现一个正在搜寻的符号。最重要的是你的网络还有蓝牙一定都要记得打开哦。目前视窗已经显示要叫你开启蓝牙，按下去，当画面从灰色变成蓝色的时候，就代表说你的蓝牙已经打开了。那这时候呢，记得拿出你的手机。那我目前示范的照片是我最近正在玩的旅行青蛙。我先示范的选项呢，就是一次呢先传多张，看一下手机左下角的符号，点选，有看到吗？它搜寻到我的电脑咯。那我现在来传输照片咯，已传送，它是存放在下载项目这里，有没有超级方便？补充一下，如果你的视窗没有下载项目的话，那下载项目要从哪里找呢？你先将滑鼠点到我的电脑，选择使用者，点选房子 icon， 就出现下载项目咯。那今天分享的简单教学就到这里咯，记得如果喜欢我的影片可以按个喜欢，然后将影片分享出去。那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